还没有呢，目前还没有。还是贯通，3个都是。3个都是贯通。灵光大。哎，怎么了？有吗？有啊。终于找到了一个。哪里？我看一下。来，哇，看到没有？哇塞！哦，拿到了这太漂亮了。啊，他那个头已经变那个了啊。这对，我看变粗了已经。来，快点找他的朋友。一般我们这找到一根的话，肯定还旁边还有一个，对，你说至少旁边还有一个，肯定还有。它有个瓣儿啊，有个瓣儿。看一下，是不是你的？是不是在这没有？这样没有。这应该好好找一下。你们两个好好找一下。来，你来挖，你先挖，我们俩先找一下。来，我们俩就要挖一下。来，学长。好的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我把它挖出来。挖出来行，我先找一下。真的是，等一下。什么叫有时候上天不负有心人啊？真的是。今天找了一天，我们7个人，小心一点啊，不要把它弄到。这也要得蒙过，不嘛是？你们他这咋念着？这直径，等一下，我来取。这个你越喝这些。我看越喝那。这是在喝酒是？我们不都喝这酒？说奶奶。这公正。啊，还可以吗？还可以。我们把这个要盖上啊。出来了，来你的。哇，你看虫草，虫草就这样的啊。我们2个贯通，快点。今天一整天找到了一根，他们都没有找到。等一下，你手拿开，是不是这有一根？哪里啊？你找个嘛？你，等一下。哪里？哪里？这有。哎，被人家踩了，被人家踩了，这个是。被人家踩了。这。别人踩到了。踩到。还有。等一下。哪里？这。不会吧？哇塞！真的啊！这。我这个头才大哦。这里一个。这里一个，然后在这里一个。来，抠一下。我去！轻点。慢慢来。你那个时间片段的。你这对。啊不。从早都从哪边走的？哎，我看，哇操！这个虫这么小，尾巴这么长。这个是公猫。我这个你看，一共有3个。我这是品质最好的。我这个也可以啊。你们3个都可以。还找一下，肯定有。你们3个都品质可以。肯定有。来，你这借我的。那好。哇，3个。不要搞错了，我这个是我的。你这个多少人呢？这个是我的。你也来。3根虫草。3根。哎，3根嘞，都过来3根了。 3个人3根虫草。还有这里地方肯定还有。 7个人一个虫子。你看，我们刚刚很简单啊，一般刚刚在这里挖了一个，这里都是在周围啊。对。一般只要找到1根的话，肯定会找到2、3个，至少。找，继续找，我负责拍摄。今天真的是啊，太幸运了，我本来已经放弃了，刚刚已经放弃了，我觉得肯定找不到。